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热点互动。广州最近因为亚运安保进行了多次的反恐演习，但是假想敌却是讨薪的民工。那么这件事情在舆论上引起了广大的热烈讨论。我们想利用今天15分钟的节目和各位探讨一下这个问题。首先为各位介绍一下，我们今天请到的是资深评论员恒河先生。恒河你好。袁信你好。好，那么因为今天季兰公差由我代为主持，首先我想请问恒河先生，这个反恐进行的以这个讨薪的民工作为恐怖反恐的对象，那么他们之间有什么样的关联？本来说反恐，所谓恐怖分子呢是有特定的定义的。那即使按照中共自己的标准，他所定义的恐怖分子也是境外的所谓恐怖分子集团。这个呢是为了配合让美国能够配合他的这个对国内的镇压所承认的，就是国际公认的恐怖分子。那么另外呢一部分呢，他就把境内的一些比较不安定的地区，那么也就是说反抗中共比较厉害的地区，定为特定的恐怖分子。但是在中共，即使在中共的定的这些恐怖分子里面呢，他也必须要有一些所谓的极端的行动，而不是对一般的工人。而对于广东这次特别奇怪的是，对于他们所这个针对的对象呢是讨薪的工人。讨薪的工人呢，就是他在讨薪的过程当中，当然他的假设是讨薪的过程当中有游行、有打标语，甚至有可能对周围这个引起一些骚乱。那么这些即使真的发生了，也不应该属于恐怖分子，而是城市的正常的治安行动。所以我认为这个讨薪的民工和恐怖分子是没有任何关系。所以这样把他们当成假想敌是一个很荒谬的事情。是一个很荒谬的事情，但是呢却不令人奇怪。因为中共其实在反恐的时候啊，他在这个利用反恐的名义去要求美国来配合他在国内的反恐行动。实际上他所针对的都不是真正的恐怖分子，而只是借用这个名义来打击国内持不同意见的人，或者是这个部分少数民族地区。那么另外一个，从这件事情是不是可以看出来，讨薪的民工问题在广州地区已经是相当的严重？对了，这就是另外一个问题了，就是真正的当这个举办一个大的活动的时候，你像去年的奥运、今年的11这种活动的时候呢，它都会加强安保。但这个加强的安保的时候呢，它每次都要打出一个反恐的旗号，但是它针对的是什么？其实来说明的，能够说明的就是在这个地区，这个现象是可能这个地区出现的最严重的事端。那么如果说广州警方把这个讨薪的民工作为一个这个他们反恐演习的对象的话，那么至少可以说明一点，就在广州目前或者甚至是广东全省，这个民工就是雇主对民工的欠薪和民工的讨薪，应该是所有的矛盾当中比较激烈的，而且比较容易激化的矛盾之一。那么你刚刚谈到这个，就是讨薪这个事情，当然民工如果没有雇主的积欠，他们也不会跑去讨薪。那这是一个双方的问题。你觉得用镇压的方式来解决，除了镇压的方式以外，还有其他的方式可以解决吗？本来作为政府来说的话，如果说这些雇主有两种，一种呢是一般企业的雇主，另外一种呢就是政府的项目的雇主。这两种不管哪一种的话，那么讨薪是因为有人欠了他的薪，所以其实你刚才说是双方面的事情，我认为还不是双方面的事情，是单方面的事情，就是欠薪的这一方面要负100%的责任。是，也就是说，如果他们定期发薪的话，这在任何一个国家都是天经地义的，对，就不会发生讨薪这样的事情，也不可能发生就是讨薪引起的任何冲突。所以政府应该做的事情是，当雇主欠薪水的时候，他就应该用所有的行政的、法律的各种手段来要求雇主发工资。如果不能的话，政府强力介入，这是政府应该做的事情。结果呢，政府偏偏没有听说他们对这个雇主进行强制的，却在各方面呢对这个讨薪的，就是这天经地义的，欠债要还。对，等于你欠人家薪水，你就欠人家的债，这种天经地义的事情，却被中共作为
需要镇压的，需要用这个防暴的或者是反恐的方式来镇压的一种行动了，这个本身是非常不正常的。对，颠倒是非黑白了。那么他这种做法啊，这种很荒谬的做法，这种思路是只有在广州这个地方还有，还是说在其他地方也发生了？这个事情其实全国已经很长时间了，只是广州呢这次做的很过火，他把反恐作为一个作为一个题目来做。但在各地呢，其实各地的防暴演习，在很多城市进行的防暴演习，针对的对象都是民工讨薪这一类的事件，所以呢，他们所针对的呢都是叫做群体事件，只是说没有用广州这个反恐的名义而已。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在这个最近就上个星期啊，那个香港报纸披露出来的重庆有一个叫做群体事件处置手册，这是一个内部的教材。据说只印了3000份，但是如果你不看这个教材的话，你就看全国各地它都有群体事件的这种处理的方式。那么在演习的时候，网上有很多照片，其实都是打的标语的，就是说还我们血汗钱，就这种打标语。然后警方呢就开始部署，然后呢警方部署都是拿着盾牌，所以这个思路它没有叫反恐，但是它叫做群体事件的处置，仍然是用防暴警察的方式来强力镇压的方式，所以它只是这个呢，在全国各地都是普遍的，只是没有用了那个名义而已。对，我也在网上看到这些照片，看起来非常可笑，是政府他们自己做的这种假想敌。那么这个敌人他还讲还我血汗钱，他都知道欠的是血汗钱，他还能够用这种方式。对，那么所以这种思维方式啊，从您看，它是一个手段上、方法上的，还是一个政策性的？这个从中央的部署来看的话，他把这个所有各个县，这个3000个县的公安局长都调到这个中央去进行培训，目的呢就是想大家在手法上要和缓一些。但是问题显然这个事情并没有和缓，要是去年的这个培训有效了，他就用不着今年再去做反恐的对象了。所以说这不是一个政策性的问题，这不是一个手法上的问题，这是一个本质的问题。也就是说，中共他这个统治集团，他整个的是把民众，包括这个农民或者是这个欠了薪的工人，把他们作为敌人来对待的，这才是他一个根本的思路。那么在这些问题上，就是在一般的国家，比如说欧美的国家，当然比较不会有这种情况。那么如果有的话，您认为一个正常处理的方式应该是怎么样？我觉得最正常的处理的方式是，这个社会矛盾产生以后呢，你要从根子上去找。根子上去找呢，就要求去发薪。那么为什么他不会去要求这个雇主去补充薪水呢？是因为这些雇主往往是这个统治集团的一部分，或者是他们交的税金可以养活这个统治集团。所以这个统治集团呢，包括地方的统治集团，他们和这些雇主是站在一边的，是息息相关的。那么正常的是应该要求雇主去发工资，但是呢，他们却没有办法去做这一点。因为如果说把工资都按正常的发给大家的话，那么显然就是说有人的利润要减少，不管是统治集团也好，还是这些那个雇主的财团也好，所以呢，最终他们必须是牺牲这些工人的利益。所以他的处理方式本来是很简单的一件事情，却搞得很复杂了。应该是应该，但是他们不会这样去做，所以呢，才会作为一种普遍的现象，在全国各地作为这个防暴警察的一个常规的任务来执行。那么从另外一方面来讲的话，他们是不是也意识到了？因为您刚刚说到这个事情，他们没有办法从根本上去解决这些问题。对。那么这些事情，他们是不是也意识到了将会成为社会上的，或者是对于这些统治集团的一个威胁？所以他们的确进行了这个方面的这个反恐演习。他不是说将成为威胁，事实上已经成为威胁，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前几年每年的群体事件是以从6万起、7万起到8万起，每年这样增加，后来就停止统计了。但是今年又有一个统计，今年的第1季度前3个月，全国的群体事件是5万9千起。所以如果按照这个计算的话呢，已经超过上一次就3年前进行统计的时候，这个全年的群体事件的。就是如果按这个算起来全年的统计数字的话，
这个趋势发展的话，那么已经是超过前几年的2倍以上了。所以这不是一个假想会发生的事情，而是事实上现在每天都在发生的事情。是。那么从这个发生的案件比例上来看的话，民工讨薪的问题跟其他的问题比起来，您觉得它发展趋势是不是更大？民工讨薪的问题和这个失去土地的农民的这个要求土地的问题，还有呢就是失去这个房屋的这个城市居民的拆迁问题，这些呢都是比较大的问题，而且呢这些问题会越来越严重。只是民工讨薪的问题，因为中国现在的以出口带动的整个国民经济的发展，仍然需要大批的民工在城市里面，就是这个农民工来完成，而这些工人呢是相对比较集中的，而且比较容易，因为他们的利益一致，所以比较容易集合起来。正像中共当年搞革命的时候，利用的是工人阶级集中，但事实上现在的工人阶级特别是以这种大批的农民工为主的工人阶级，他们很可能对中共现在的统治造成一定的威胁。是。那么很多人都这么讲，我们也观察到，中共往往在发生一些这种很大的运动会，比如像亚运奥运的时候，就是老百姓倒霉的时候。那么恒河先生对这个事情有什么样的看法？这个问题呢是这样的，就是重大的国际事件，在中国大陆如果开国际会议或者是重要领导人来访问，都是普通老百姓倒霉的时候。在北京或者是在召开这个会议的城市，就会发生大批的拆迁，还有大批的访民要被赶出去。那么包括这一次奥巴马访华的时候，包括现在马上就要进行的上海的这个世博，包括这个今年上半年在哈尔滨召开的世界冬季大学生运动会，和现在马上要在广州召开的这个会议，所以它是一种面子工程，是一种形象工程。他认为所有不符合这个城市形象的现象，他都必须用暴力的方式来把它压制下去，让大家看到一个表面上非常光鲜的城市，非常光鲜的一个橱窗。所以呢，在这之前呢，一定有很多中国的民众要为此而倒霉。那么，对于这些民工，他们有什么样的方法来自救？我觉得这个事情就是该怎么样还是怎么样。你如果说你基本的权利被侵犯了，你都不敢去要求的话，那你的权利就一步步的就被侵犯掉了。好的，所以我觉得是尽量的去争取自己的权利。好，非常谢谢恒河先生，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今天只能够播送到此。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次时间再见。